奥特曼被伤害有多可怜，特别是一个保护人类反被驱赶的奥特曼。这一天，只见一个孤单的身影，他独自坐在一个桥上，身旁车辆来来往往，他看着这一幕无动于衷。没错，他就是奈欧斯。故事得从前几天说起。这天，地球突然降临一只怪兽，我们的奈欧斯变身奥特曼与之战斗，一开始就被其击倒在楼房中。正在写作业的小明看着眼前这一幕，开始摆弄自己的双手，模仿奥特曼放大招的姿势。不一会儿，奈欧斯站了起来，放出光线技能，解决了巴尔坦星人。这时，旁边的大楼也因此倒塌。奈欧斯看着这一幕，连忙举起双手一把接住。等他回头一看时，只见地面上都是举旗抗议的人类，他们大骂着奥特曼，要求他滚出地球，不要再给地球造成损失。然而就在这时，巴尔坦突然再次出现了，人们只能四处逃窜。奈欧斯不管三七二十一，连忙跑过去将怪兽给举了起来。结果就在他准备给怪兽来个奥特投掷时，他看到地面上都是人类，可巴巴尔可不是傻子，他抓住机会一下就攻击了奈欧斯。哗的一下，奥特曼倒地了。紧接着画面来到了月球，只见奈欧斯独自望向地球。赖斯解决的这个场景很好，看得出来他很想回去保护地球。这时画面来到小明被一群孩子追赶，由于他十分相信奈欧斯，因此在调皮的孩子眼中，他就是地球的反抗者。只见小明模仿奥特曼放大招，这群小孩子看了就不开心了，于是就开始了校园欺凌。奥特曼面具掉了出来，还被坏孩子用脚踩了几下，而小明只能蜷缩在地上。画面又转到奈欧斯与巴尔坦对战，只见奥特曼与怪兽肉搏，不一会儿巴尔坦被摔进了大楼，紧接着奈欧斯释放大招打败了巴尔坦。此时奈欧斯看到屏幕前人类驱赶他的画面，陷入了一片沉思。只见他孤零零地走到大楼前，天空下起了雨，雨水夹杂着泪水，我们的奥特曼好像真是流泪了。伴随着刚才消耗太多的能量，奥特曼的计时器开始闪烁，咻的一下他倒下了，就连双眼也失去了光芒。这个时候相信光的小明来了，他使出各种办法想唤醒奈欧斯，但都以失败告终。最后他流下伤心的眼泪，跑过去抱住奈欧斯的身体。当眼泪落在计时器的那一刻，奥特曼的眼睛有了光芒，奇迹发生了。没错，我们的奈欧斯复活了，还频频朝小明点了点头，就好像在感谢他一样。这时他来不及逗留，又开始引战巴尔坦。几番交战过后，奈欧斯使出奈欧斯射线，彻底消灭了怪兽。画面又回到了小明被打的那一幕，只见他抱头蜷缩在角落。此时另一个相信光的小男孩出现了，他将地上的面具捡了起来交还给他。这时奈欧斯朝蓝天飞去，人类都在欢送他，两个小孩子也成了好朋友。没错，那一年我们都变成了光。那么赖子姐想问大家，你们相信世界上真的有光吗？你们觉得奈欧斯值得崇拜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评论哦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